东山乡公所为了发展农业，并且推广乡内的优质稻米文化，今天在永美社区举办传统收割稻谷 DIY 的体验活动。除了将早期先人农作智慧让下一代能够了解之外，今天所采收的稻米呢，将近有1000台斤，将与乡内的低收入户共同来分享。东山乡公所在这块2分田地上，从耕田插秧到今天的稻米收割，这每一项农耕技术要将早期先人的智慧继续传承下去。由于乡内耕地逐年缩减，以及农村劳力老年化，乡公所期盼透过活动的举办，能让下一代了解过去优良农村文化，汲取前人的经验，能有创新的发展。从山内之后就开始整地。三月十二号插秧，经过将近130天，今天就要来收割，今天收割起这田拢完全是用手工的吼，嘛用咱古早迄个挂地外方法。来传承下来哈。今天是3月10日，中啊，咱乡镇劳动哈，是出产家布地哇。今天已经过126天，来这要收割。相信呢，咱的辛苦播种，今天要欢喜收割哈，真欢喜。特别有意义的是讲，这个稻米是咧送予咱乡内一挂弱势团体哈，甲一挂独居老人，非常的有意义。我们马公这个瓦工的个系列活动，除了带动我们农业的发展以外，买个木马工呢，即个小朋友一旦体会咱扎地哈，咱即个阿公阿妈、爸爸妈妈的辛苦，对着咱的一片土地，搁较倍加爱护。资深老农夫弯着腰，一眨眼功夫就完成了一排，接着脚踩踏板，一上一下转动脱谷机进行脱谷，在采收后又会将稻谷送到大稻埕来晒，每一项过程都以最古早的方式来进行。预估可以采收1000斤，届时将会进行小包分装，而公所也预计在8月份将这些白米与乡内的低收家庭来分享。宜兰新闻记者蓝夏如采访报道。